这个女人实在是太凄惨了，为了照顾女儿，变成尸鬼驻留在人间，现在又为了女儿，甘愿奉献出自己的魂魄。就在刚刚，阿秀颤颤巍巍地举着一把手枪对着李岩，惊鸿一瞥发动，姓名张昌秀，状态阴时，长时间接触阴物所导致的精气寿命流失。你哪里来的枪？李岩面无表情地朝着阿秀走去。忽然，左耳有一阵风声袭来，李岩想也不想，下腰抬腿，高鞭腿抽过尸鬼的脸颊，将之踢到了一旁。这一脚，李岩明显感觉这尸鬼比之前虚弱了不少。阿秀害怕地闭上双眼，发白的手指扣动扳机，却发现他无论怎么用力也扣不动。李岩一把夺过阿秀手里的枪，拉动保险，朝空处开了一枪，砰地一声，吓得阿秀瘫坐在地上。放开我女儿！那尸鬼颤颤悠悠地站起身来，对着李岩嘶吼着，但却没有再轻举妄动。此时的李岩神色有些复杂，沉默了一会，对着阿秀说道：“阿秀，你先进屋待一会，我跟伯母聊一聊。”阿秀咬着下唇，含泪看着李岩，身体却没有丝毫动作。那尸鬼虽然面目狰狞，语气却格外的温柔，对着阿秀说道：“乖女儿，你先进去吧。”听着妈妈的话，阿秀有些犹豫了。李岩一把抓住阿秀的胳膊，将她推进了屋内，将门反锁，一脚将门锁踹坏。而阿秀哭闹着拍打门板，请求李岩不要杀掉她妈妈。为什么你要来打扰我们？我只是想留下来照顾女儿而已。李岩听到妇人的质问，沉默了一会，平静地说道：“伯母，我今天一定要送你上路。阿秀我会托人照顾的，肯定比跟着你等死强。我也是为了活命才来趟这趟浑水，没什么资格对你说教。咱们还是手底下见真章吧。”说完，便从怀里将孤惑鸟的残篇拿了出来。妇人死死盯着孤惑鸟的残篇，突然释然了：“你想要我的魂魄，不是我，是他，都一样。我可以答应你的条件，但我要你发誓，会帮我照顾阿秀。”“我不会发誓的。再讲最后一遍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会想尽办法去照顾阿秀的，随你信还是不信。”那妇人猛地一抬头，眼中散发出红色的光芒，对着李岩大喊了一声：“记住你说的话！”一股强大的灵魂之力透体而出，光芒消散，妇人的身体重重地倒了下去。李岩手中的孤惑鸟残篇又发生了变化，你唤醒了孤惑鸟的残魂，你已经完成本次延福事件的最关键部分，获得了结束本次延福事件的权利。请在10分钟内决定是否结束，一旦拒绝结束，只有完成所有要求后才能回归现实世界。当前未完成的要求为在九龙泉台打到第7类，未完成此项会影响你的结算奖励。看着孤惑鸟的残篇，李岩暗道：现在还不是结束的时候，拒绝结束。与此同时，城寨的一家 KTV 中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对方目标已经完成延福事件最关键部分，获得了结束本次延福事件的权利。一旦对方选择结束，则判定你事件失败，即刻回归。对方拒绝结束本次延福事件，把命运交到别人手里是最愚蠢的。行走大人。粉红色的灯光中，这个年轻人脸色难看，猛地把手里的玻璃杯子甩了出去，恶狠狠地说道：“行啊，那我就陪你玩到底。”